大家好，今天介绍的针法叫做方形浮雕绣，是一个比较有立体感浮雕感的这样一个针法。那为了演示清楚呢，我先来绣一个比较大的。首先在画线的位置绣上一个十字，那绣好之后呢，将这个图形分成了四个区域，在下边这两个点的中点位置出针。出针之后，在右边两个点的中间位置入针之后呢，横着往左挑步，在左边上下两个点的中点位置出针。这样呢，就在这个角上绣了一个短一点的直针，然后我们又在下边两个点的中点位置入针，这次呢是直着向上挑步，在上面两点的中间位置这个点出针。这样又绣出一个短的直针，接着再在右边中点入针之后，横着挑步，在左边的中点出针，又形成一个短直针。最后我们在上边两点的中间入针，这样呢一个方形浮雕绣就完成了。那么在实际应用中呢，它是绣的比较小的，这样才能产生一种浮雕的立体效果。那么我这次来绣一个小小的，首先还是绣一个十字。那这个十字就比刚才的要小很多，大概只有它的四分之一的样子。然后呢，我们分别的绣制四个短的直针。这样呢一个小小的方形浮雕绣就完成了，那么它就比刚才大的这个呢要更加的有立体感，有浮雕的效果。那今天的作业呢就是绣制几个方形浮雕绣。好啦，今天就介绍到这里，我们下次再见。